干嘛啦？现在是7:35，我们要去看7:45的花火大会，就是烟火，超级多人的。18天前我们来的第一天，这里都是空无一人。明天要回去了，8天。对啊，怎么这么清幽？我们才16度、17度，今天32度。韩馆站前面人超多，超级多，一直都有人出来，满满的车，满满的车，超级多人。真是难以想象，我们上次还在这里悠悠闲闲的拍照，还在拍四季岛哦。没有人，现在满满的人，而且超多穿和服的妹妹，对，超级多，穿浴衣的妹妹。每个都打扮是。等下过去拍烟火给大家看。